要是我有凤凰小子的话，怎么会输？炸炸炸炸炸，弹弹弹弹弹。好，我们这边让他们以为我们是闪刀机吗？先骗一者，骗一手。你好，我是闪刀机。好，没有被骗，完蛋。牙特招哪一？我想一下，这边有点难。主要我拿独善人，我跳不了。然后我会想拿变身嘛，然后理论上拿这个，然后哪一只？有办法同时入手两只英雄吗？驾到拿变身而已啊，驾到玩变身。这里也是个选择，我可以买一只特招驾到买一个，然后我们定一只，思考一下。通招，这个通招的好处是可以多那个。可以买一只加拿东西，那我觉得拿这个好一点。抱歉，久等了，我的问题。来，完蛋啦！痛苦的时刻来了，苦痛的抉择。如果我放封锁鸟会卡我自己嘛，对不对？有点麻烦。哇，每次要顶狙就很痛苦。先通招哪一张牌？我想一下这里要抓什么。不能检索，但可以抽牌，是这样吗？还是连抽都不行？我记得连抽都不行。这边可能要想下一趟要做的事。等一下，变身完看他手牌，然后看能不能 link 二嘛。抱歉，兄弟，那个这边会想久一点。感觉只能定个有劲侠嘞，哦，痛苦。嘟嘟嘟嘟嘟。还是拿下一串动点好了，这边可以抓融合啦，还是让他拿，然后连锁干他手牌。哎，我可以买魔性人哎，这样子等于是少炸一张嘛。魔性人会再特招一次，然后我们再把变身检索，然后盖一张换人。这样是少扣1600哈，但这样的好处是，我们可以都不能再抽牌了。特招牌组也没差哦、欸，完蛋，叫什么 ？Hero 量体。哎、欸，这样我不能叫是不是？为什么不能叫另外有 link 二？哦，命运如何？哦，只能叫暗属性的，对。
那可能前面就要做了。只能特召暗属性的英雄，好痛的誓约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子哦，迪托帮边素材拉起来，然后在对手回合就不会自爆了，谢谢。哦，原来要这样玩了。抱歉，我花了快三分钟，终于换人了。我、哦、那顺序要对，所以刚命运融合可以晚点摆。但是整体打起来，我自己觉得封锁鸟，我不是很喜欢用、欸，我会比较偏好木屑指名者，因为它会卡我减锁。如果要护航的话，我直接带个木子会比较好，我会比较喜欢。但遇到龙辉桥就放推，我可能等下换一下好了，可能再一张抹杀指名者跟木指各挂一，看一下打啥？千虎、喔。又是龙辉桥，要变身了，要变身了。但他三张都蛮烂的，这个还可以接受。真的是龙辉桥，操！七张手牌，变身，思考。啊，忘了丢狙了，那我要丢狙，大家一起击狙。哎、欸，对，变成雾影的话可以买一张，哭啊！完蛋，你都不能抽牌而已。但如果他东西都进到墓地的话，好像就还好。哎、欸，对他狙也没用了，哈哈哈哈哈！好笑。来了，有镜侠，请去除外区。大家的狙都GG了，变臭GG。Oh my god， 麦当劳，开春优惠券，餐餐优惠，省翻天。这边有分什么？加一元多一件，超爽大餐100元起，有多便宜？哎、欸，真的好便宜哦！原价的套餐162变100块，太便宜了吧？你们是要想多久？你是不是在看《僵尸校园》第三集了啦？快换你了！《僵尸校园》的特效真的做得不错，那好看的话就一般般。
我比较喜欢僵尸片，一开始感染的时候，就是那种混乱的场面，因为我们是上帝视角。要炸吗？不用啊，他打过来再炸，因为他可能会做一加一，然后干头。这个时候要针对他的直击鸟。僵尸片，以往的僵尸片我最爱《活人生吃》，那是我小学四年级的片，放到现在还是很经典。一加一可以防笑破，哎，对，他出来的时候拔掉，那好像，那我等下个素材好了，那就是一加一之前要弄他，突然就忘了。有蚂蚁！哇，最新的那个僵尸片讲错了，最新的《恶灵古堡》真的是超烂。为什么导演会喜欢那种惊吓场面呢、啊？就是那个僵尸会突然大叫一下，然后吓你，就很无聊。而且那个场面他用了五六次了吧，就是 jump scare。莫名其妙，就没梗了、啊。还以为什么经典在线，没有，没有在线了，没有在线了。通通去除外区，哎呀，大抱歉啦。好了，那你下来。OK， 这两张手牌咯，要交朋友吗？等一下。他拿龙辉小姨的时候不要发，在拿变天的时候要发，对，因为变天会再跳一个变天，好，这个就要发了。哎、欸，你拿了什么东西？下来，下来，下来，下来！哦、完了！哇，他可以通招，糟糕！可以买救神。哎、欸，如果他这边做玫瑰龙的话，还有机会赢。哎、欸，哎，都去除外区，我来发效果。他现在很错愕。我怎么了？我是谁？我在哪？不愧是我们最强英雄有镜侠。你的牌子宕机了。哎、欸，还好他攻击一走2400哎，如果他射什么2800，那真的没有人性，太强了。看一下哦，这个手牌有办法一带一吗？然后这个最后发吗？排球人，那只能先通招，问对方有没有事。然后抓独善嘛，然后独善可以买二选一。我其实这边比较想要让那个这个上手，然后通招一带一是最好的。理论上这样最好，然后底下不发效果，因为他好像没有要断我。然后这个不发嘛，等一下想办法把那个绿色的抓上手，哦不是，水鼠的。哎，对，没通招了，哇！没关系，我们再买一只，再买一只，再发一个效果。那就变成这个吧，抓上手融合就好了。那我定一个零度侠好了。
边先做一个日升。先抓奇迹，然后再抽二丢一。哎，有了！我可以让那个让领路侠变身炸前炸后，感觉超恶。再丢这个，哇，哇，好顺好顺，好顺啊，好顺啊！再做个领路侠，然后再奇迹融合，然后再令和二把它刷掉，然后再让它加攻击，对，完美。那这个零度侠我躺着吧，没有这么多落雷啦，想太多。看一下，那我发命运融合，然后 link 二，然后可以考虑变嘛，变暗爪，然后盖一张回来。想一下 ，link 二复活一只，刷掉 link 二。然后把一只变成变身 ，OK， 这应该最好。先送你爱的1600，哇 ！OK， 那这边就做 Link 二，然后外带一只，这边随便拉就好了。有制约，他没了，又是命运融合在搞我，把他拉回来，好吧，那感觉只能那个我只能炸前炸后搞他，反正他想弄我的时候，我再看状况了。我这边有两个二速炸卡，已经很顺了，然后这个效果还可以留着，因为我已经加过攻击了 ，OK。然后再把它点掉，然后再收一只也可以。我觉得再点掉，哎，魔性人啦！这个原来是人点暗锁，我看一下。哦，我叫 D Hero 啊！哎天哪！那该一张换。现在对面已经觉得我很菜，那他中计了，让对方以为我是一个刚摸索的新手，戒心会下降一个档次，接着我再趁虚而入。你看我回流，都计算好了，心理学。可以跳眼镜侠，看对面是什么。我可以选择跳那个炸后台的，因为可能是黄金青。我可以选这一只或这个跳，二选一。天哪，真的有闪电风暴，大哥啊！那看起来只能变眼镜侠了。太狠了，兄弟！看起来这次不可能躺着吧？那1200，1200我不会让他躺，但是2000我考虑。噔噔噔！哎。换人，真假？800，感觉我这边再link 二就好了。确认一下，
1、2， 哦，够了。因为我这套放两组子弹，就可以跳两轮。选择送木一只，这里好像随便送嘞。等一下哦，大家算好了，1、2、3。1、2、3，再做一个4就好了吧。我确认一下，2只以上的 hero， 然后加攻。反正我帮他加连结段的攻击力应该就过了。OK， 防个陨石。所以我刚刚做四啊，四次啊。盖一张，换你。我刚是怕做错，我等一下再把影片复习一下。还好我有防，就是这一只我就不知道要不要防，每次都是这一只让我选。啊，在后台哦。嗯，我们刚没看。哈？哦、oh, ，Hero， 我的英雄，我的英雄，来，大家都不要玩，对，大家都这样子，对，不好玩，你一换二，嗯，都这样打牌，这样打牌不快乐哎、欸。